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来创建自己的第一个机器人。我们使用这个 Telegraph 这个框架。如果你有需要定制机器人，可以来找我，或者说是学技术呢，也可以来交流。首先呢，创建一个目录，然后进入目录，然后安装这个库，然后呢安装这 TypeScript，因为它是 TS 写的，然后配置文件，初始化。我们这里呢已经处理好了，这配置文件都有，就是这里，然后就可以去申请一个机器人，这个呢在别的课程已经说过好多次了，申请机器人，申请完之后把它 token 呢放到这里面来，然后就可以启动它，然后这里面就可以加一些命令，启动的时候呢就回复 hello， 我们看一下。这里呢，我们启动对吧？启动的时候呢，它就回复 welcome， 但是我们可以回复呢，这个 hello， 然后呢是 first name， 我们试一下。我这里呢用一条命令启动它，上节已经有说过了，用这个 npm run diff 就可以启动它，改完之后就自动重启。我们进入里面来，这边呢我们就把它删除掉。我们重新呢打开这里 start hello 使用，它会得到我这个名字的 first name， 这样它会得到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把这些信息呢打印出来。我们试一下，能不能打印一下？这里面 getting。因为我们把这个打印一下，然后去重启，重启完之后我们就可以去测试了。把它删除掉，我们又重新进来，在这个地方，你看一下是不是打印出来？你看，这里呢直接呢就把它打印出来了，里面的信息对吧 ？First name, last name, user name， 还有这个 language code， 是不是机器人对吧？这样打印出来 ，ID， 它的 ID 也可以打印出来。然后呢，这样，我们这里用一个get me， 应该是有 get me 的吧？没有这些。这里面就有它方法都列出来了，对吧 ？Copy get me， 有吗？我们打印一下。这里我们放到这地方。我们这里用 debug， 试一下。对，正义回路。这里呢就是这样，就是这个也就是我们的信息。我们试一下，我们把它用Ctrl+打印一下。啊，就是它打印出来，就是这个密是吧？就是机器人对吧？里面还有什么信息呢 ？board， 对吧？我们可以看一下
面就是有机器人信息，它 ID， 然后是不是机器人对吧？然后 first name 这个 username ID 是不是能够加入群聊对吧？它权限都放在这里，这样可以的，啊。然后还有呢，它还有一部分的信息对吧？你自己去处理嘛。这就是第一个机器人。我们下节再来处理其他信息。